这一站被台风赶到了人间仙境蓬莱，听说这里可以看到海市蜃楼。海市蜃楼我没看到，但是这里的风景让我想去做一件事。今天想去赶海，做一个非常解压的事，然后自制一些工具，没有别人那么专业的工具，不过我觉得用这些就够了。车里很闷，为了让我的秃头小美女不热，把双方向换气扇打开。准备好了，出发。待会是鲍鱼蛏子还是皮皮虾呢？赶海视频里说找一块又臭又硬的泥沙就可以挖出各种海鲜，但是我在这里挖了半天了，目前一无所获。哎，有只大贝壳，都空的，挖了好长时间了，什么都没有。赶海视频绝对是骗人的，他们挖到的东西肯定是提前在菜市场买好的，然后放到石头缝里面，放到沙子里面去的，绝对是假的嘛，不然我怎么挖这么久都挖不到呢？难道蓬莱这个海没有海鲜？海鲜是没挖到，不过这里沙滩上有很多像海带的东西，你们说这东西是海带吗？可以用来打汤吗？不能空手回去啊，带点海带啊。